大家好，我是豆包。今天我要给你们讲一个绘本，名字是《下雨了》，作者是 Linda Ashman 和 Christian Robinson。这本书由 Circumflex 出版社出版。天阴沉沉的，下雨了。老爷爷不喜欢雨天，他想，真讨厌。小朋友喜欢雨天，他开心地喊道：太好啦，太好啦！老爷爷要出去，他不耐烦地穿上雨靴、雨衣，戴上帽子。小朋友也要和妈妈出门。应该下大雨了吧？小朋友说。他穿上绿色的雨衣、绿色的雨靴，戴上青蛙雨帽。他看起来就像一只青蛙。呱呱！他蹦蹦跳跳地出了房间。老爷爷出了门，保安先生对他说：您好，先生。你好。老爷爷却嘟囔道：倒霉，一出门就踩到了一滩水。小朋友和妈妈出了门，他们楼下的保安先生跟小朋友打招呼：你好。耶，有水潭。小朋友跳了进去。老爷爷在报亭买了一份报纸。哎，又是坏消息。小朋友在市场买了一些水果，卖水果的人向他问好：你好吗，小青蛙？下雨了，我真开心。小朋友说。老爷爷、小朋友和妈妈都到了咖啡厅。老爷爷自言自语道：终于到了。小朋友叫道：我们到啦。老爷爷点了一杯咖啡，小朋友点了2杯巧克力奶和3块饼干。老爷爷皱着眉头，边喝咖啡边看报纸。小朋友开心地和妈妈喝着巧克力奶，吃着饼干，味道真好啊！他们要走了，小朋友穿雨衣时不小心撞到了老爷爷，小心一点嘛。对不起。小朋友拿出1块饼干，想给老爷爷吃，呱！但老爷爷不要，他走了出去。小朋友坐回座位上，怎么办？爷爷生气了。突然，他看到了老爷爷掉在地上的帽子，他把帽子给忘了。小朋友捡起帽子，跑出了咖啡厅。他追上老爷爷：爷爷，等等呀！老爷爷转过身来：你干嘛？小朋友戴上老爷爷的帽子：您忘了什么？小朋友把帽子递了过去。老爷爷回答：哦，谢谢你。但他指向小朋友的青蛙雨帽：可以把你的给我吗？小朋友把青蛙雨帽给了老爷爷，可老爷爷戴不上。小朋友还是给了老爷爷那块剩下的饼干，老爷爷高兴地接受了。谢谢你的饼干，再见。再见，小朋友回答。老爷爷回到了家，保安先生跟他打招呼：
您回来啦！呱呱，老爷爷开心地踩了一脚水。故事讲完啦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老爷爷的心情发生了什么变化？为什么呢？请在留言里告诉我吧。下个星期见。